过来修个按键，他说零没反应，零就是摁不动。除了零，其他都好着呢。拆吧。哎呦我天，麻烦了，省得一会儿接错了，拍一张照片。OK， 红、黑、绿、蓝。在台阶上换，要不然我蹲不下来。OK 了，然后这两个长一点螺丝，上面这两个是短一点，长点，长一点。这是整个换按键的过程，按键板下垂了。这个。对上11年7月份的，现在这个零有问题，然后按不动了，其他都没问题。我拿了两个都可以用。两个这个看着还能新一点，这个还飞了一根线。那就用这个吧，这个看着还能新一点。这全部是换过的按键。你过来，慢点。这个针孔一定要对齐，这个放下去，在这儿放着凭感觉呢。好像对上了，一旦感觉对上了，往下一压就行。红黑绿蓝，记忆力不行，记不住。红黑绿蓝，关键眼睛也不行，现在根本看不清这个端子上写的啥东西。OK， 现在都接好了，再上去，帽子要戴上，底下少一个啊。这个孔不敢堵啊，麦克风的孔。OK， 可以。这个是一个新的按键。现在开始真正的维修。哎呀，零嘛，零是这个有问题。把这个取下来。别，坏了，不要了。然后把这个再装上去。现在开始不通了，摁一下就通了，是不是通了？看数字，不摁不通，一摁就通了。